你有没有想过，2026年全球投资界最聪明的两颗脑袋，巴菲特跟李嘉诚，几乎在同一个时间点做出了完全一样的、让人非常惊讶的举动。他们的行动可能正在预告一场巨大的转变即将到来。而今天这份内容，就是要为你准备的应对指南。好，所以我们就直接来切入这个最核心的问题：为什么？为什么这两位可以说是身经百战、经历过无数次市场周期的传奇人物，现在会选择手握巨额的现金，而不是把它们投入市场？这背后到底藏了什么样的讯号？首先，我们来看看股神巴菲特，他旗下的波克夏公司，哇，那个现金储备已经飙到一个可以说是史无前例的数字，3700亿美元。这笔钱的规模大到难以想象，而且你看看，这占了他公司资产的57%以上。然后你看，在地球的另一端，香港首富李嘉诚也采取了完全一样的策略。他把他持有了长达16年，一直被看作是欧洲资产压舱石的英国电网，一口气卖掉，套现了1100亿港币。两位大师好像说好了一样，不约而同地选择了现金。所以你说这些举动只是巧合吗？绝对不是。我们可以把它看作是这些投资泰斗们向整个市场发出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警讯。现在就让我们来好好解读一下这个讯号真正的含义。好，现在这张投影片的内容，我觉得真的很有意思哦。这是在巴菲特超过一甲子的投资生涯里面第五次出现现金部位超过他的股票。那前4次发生了什么事？你猜猜看。没错，每一次都非常精准地预示了一场超大的市场危机。那历史会不会重演？这就是我们现在必须好好思考的问题。那么最关键的问题来了，为什么？为什么会有这种转变？答案其实就是整个世界运作的底层逻辑正在悄悄地改变。我们正从过去那个追求效率和成长的全球化时代，慢慢转向一个因为地缘政治冲突，大家会优先考虑安全还有确定性的阵营化时代。OK， 既然大环境都变了，那我们的投资策略当然也得跟着进化，对吧？所以第一步，我们得先来彻底的重塑一下我们对于安全这2个字的概念。这就要回到巴菲特最核心的那个理念，就是所谓的安全边际。讲白话一点，就是东西够便宜的时候我才买。可是你想想看，在一个像现在这样估值几乎是历史高点的市场，你说有哪个股票真的有所谓的安全边际？很难嘛。那在这种情况下，什么才是最安全的资产？答案很简单，就是现金。所以在这个新的世界里，真正的安全感其实来自于我们说的3硬资产。来，第一个就是硬通货，像是黄金啊、比特币啊这种，它不受单一政府控制。第二个是硬资产，你想想，能源、粮食这些，社会要运转就不能没有它们。最后也是我觉得最重要的，第3个是你个人的硬技能，就是那种 AI 没办法轻易取代你的能力。你想想，这些才是真正能在出事的时候帮你稳住阵脚的保障。好，学会怎么防守之后，我们来点更进阶的。我们不只是要在危机中活下来而已，我们还要能够从混乱里面赚到钱。这时候，我们就要来介绍一个超酷的概念，就是纳西姆·塔勒布说的反脆弱。什么是反脆弱？它跟我们一般说的坚固不一样哦。你想想，一个杯子很坚固，你摔它，它可能不会破。但反脆弱的东西是，你摔它，它不但没破，还变得更强。它会在冲击里面吸收能量，然后进化。这完全是一种不同的思维模式了。那这张图就非常精彩地展示了要怎么做到反脆弱，这就是塔勒布的杠铃策略。你看哦，很简单，你把90%的资产放在像是短期公债这种超级无敌安全的地方，先确保你怎么样都不会输光。然后把剩下那1成的钱丢到风险超高，但潜在回报也大到吓死人的地方。你看，这样一来，你最大的损失就被锁住了，但你赚钱的潜力却是没有天花板的。听起来是不是很棒？理论都很完美，对吧？但执行这些策略，跟你说，最大的敌人从来都不是市场，而是我们自己。就是当你真的采取这么保守的策略时，你心里那个坎要怎么过？没错。
最大的痛点就是这个 FOMO 错失恐惧症。你可以想象那个画面吗？你手上满满的都是现金，结果你打开手机一看，哇 ，AI 概念股每天都在喷，你身边的朋友好像都在赚钱，那种感觉啊，你会开始怀疑人生，真的非常难熬。那要怎么克服 FOMO 呢？巴菲特给了我们一个超棒的答案：建立你自己的内部计分卡。意思就是说，你的成功应该是你自己来定义的，而不是看别人赚了多少钱。你要专注在自己的策略、自己的纪律上，不要被外面的那些噪音干扰，这才是最重要的。再来，第二个心理陷阱是，很多人等到市场真的开始恐慌了，才想到说我要去买保险，比方说去买卖权。但问题是，那时候的保险费会贵到你根本买不下手。这就像是气象报告说超级飓风已经登陆了，你才跑去跟保险公司说你要买飓风险，你想想看，那保费会有多贵？所以真正的专业人士不会这样干。他们会用更聪明的方法，像是这个卖权价差。简单来说啦，就是你一边买保险，一边也卖掉一个比较便宜的保险，用卖保险赚来的钱去补贴你买主要保险的成本。虽然保护力可能不是100%，但你的成本会降得非常非常多，让你在危机来临前就能用合理的价格做好准备。塔勒布还有一个我觉得超强的概念，叫做否定法。它的核心思想很简单，有时候知道不该做什么，远比知道该做什么来得更重要。那对我们一般人来说，最直接的应用就是：第一，绝对不要开杠杆炒股票；第二，看不懂的金融商品，拜托连碰都不要碰；第三，优先把你那些高利率的卡债还清。光是做到这3点，你就已经赢过很多人了。好，讲了这么多，我们来做个总结。在接下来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我们这些普通投资者到底应该遵守哪些最核心的法则呢？这是一份给你的行动纲领，也可以说是你的护身符。第一，尊重常识；第二，要敬畏市场周期；第三，永远待在你懂的范围里面，也就是你的能力圈；第四，拒绝那些看起来很美的短期暴利的诱惑；最后也是最重要的，持续不断的投资你自己，去提升你的硬技能。所以讲到最后，最关键的一点是，我们要重新看待现金这件事。它真的不是你因为害怕而采取的被动防守，不是的。恰恰相反，现金是你最重要的攻击武器，是你的弹药，是你准备在下一次危机真的来临的时候，能够用跳楼大拍卖的价格去买进那些优质资产，是你抓住那个可能改变一生命机会的唯一一把钥匙。所以最后，我想留给你一个问题，你可以好好想一想：当那场真正的危机来临时，当市场上到处都是便宜的好东西时，你会是那个只能在旁边害怕、恐慌的旁观者，还是那个早就准备好、手握现金、从容进场的赢家？这一切都取决于你今天所做的准备。